先来解一下额上的任务吧，找一下车队。有了，你啦，然后被他说过了。第二个营地找到了，两脚不是，怎么又有人？他队友吗？一直有踩到地雷的声音，好吵。来安静一下。站起来了。不管他，先走。拉一个位置，把枪。除了他队友的话，他应该要去他实体那边。车上面应该可以进。视野还可以。看一下有没有回来解析。画面左边看到一点点刚打的尸体。好像也没有推过来。他会过来吗？看到人。看得到，11啦。我们算了，猜他应该走了吧。来解一下尸。不知道那个人还在不在附近，看一下。我要是他队友。应该没有吧？听起来是。开收开收。木星 MP5，哎呀，20等哎，不错哦。谢谢同辉。包进来。我吃的。这个人收了多少吃的？还有一瓶水。弹，子弹，明白哦。还有带在身上。子弹就没了，换一个。子弹，这是什么弹？这是什么弹？丢掉。切一个这个走吧。
赶任务，车队都解完了，交任务了。山上有时候会有人，那有个 scape， 200，应该200，他还没有反应，奇怪。看到没有？他也没看到我，开那么多枪都不理我哎，这把枪是打不了那么远。再来，再2发。屁的，我抬那么高了还没有，没有耐力了，后退休息一下。真的不理我，开那么多枪，一个都没打到。拿这把莫甘斯看好了，等等，应该可以吧？哦，该倒了吧？应该死了。还有其他人吗？还有其他 scape 吗？不管了，继续赶路吧。路上时刻帮忙赚经验。打那个 scape， 那个山上那一只，应该有吧？3300，希望可以赶20。有打中，莫心，不错不错，好了，哎呀，还可以的一轮呢，又接到任务了，开心开心。